刚毅，你牛啊！刚瞅我的小沙没 CP， 你就给出个鲨鱼妹是吧？要说小沙，你现在是真的火了，自己都找上自己的姐姐女友了。我告诉你，别想找，也不看看你自己配不配得上。求求你了，小沙，到时候有了他，可千万别忘记我了呀！可千万别忘记你的主人我呀！没有你，我可怎么活呀？好了，不逗大家了。这款皮肤是我们新赛季《潮玩大作战》的主题至臻皮肤。后来一同上线的还有小蓝帽，还有捕梦软软，一个是以前 S1 赛季的老皮，一个是 S11 赛季的至臻皮。刚毅，你真够意思呀，竟然把你以前那么好的奖励拿来当紫皮了，哈哈。哦，原来你俩有名字，吼吼吼，发美美啊！啊，差点认错了，原来不是叫小蓝帽啊。这照片是你吗？是我。是吗？是。那时候我还很瘦。这叫不是你。你说他不是我？不是。我说他也不是我。下次刚毅你出皮肤能不能把名字放脸上，不然我真的以为你把以前的皮肤搬出来卖了。高级黑。当然这些还是预更新，到时候皮肤正式上线还得一两个周，而且这次更新还带来了很多其他的皮肤，就比如这个金蛋皮啊，虽然说是不如以前的极光女神，但也是一种顶级了，毕竟那么像水滴给我们回忆呢，是吗？你说是吗？刚毅，自己人也不放过吗？你他妈说什么呢？对不起，这期视频是我大放厥词，以上言语纯属虚构，并且是我个人发疯，绝对和刚毅的皮肤没有任何问题，我在此对刚毅真诚的道歉，并且收回我的言论。哥，你看这样水弹皮肤你还满意吗？